当你遇到不懂装懂的人，2000了，这个是零几年做的，大概应该是零几年，那个时候大概50岁的时候才懂，50岁现在60岁，现在有80多岁了吧？啊，做的蛮好的，我在住家部出来的那个也发了一些会员，这个证书看一下，你看看这个，你看。少点了，少了1800，最少1800，少了1800，买了也这个发的1400，这个证书都没填字了，这应该是那个候补的证书，知道吧？候补应该它是1800，最少1800，少了1800我不买，砍1500，好吧？啊，1500，1600，再200块钱，再200块钱也正常啊，抽条烟都抽不到啊，是吧？1500了，好吧？1600块钱，好，少了1500不买。少了不卖，少了不卖、哎。这个一点毛病都没有，全体是吧？这个接地烧的漆好，你看了吗？啊，算了，哎呀，行，1600，1600，1600，哎，交过去。是啊，你说别人出你1500，你没卖。我的意思是说1500以下能不能谈？1500以下不能谈我就走。现在可以谈啊。它是气窑烧的，仿康熙五彩。其实好多人会把它当那个光绪的买。为什么我猜到气窑烧的这个底？一个是这个底的这个釉，它就是气窑的釉，再加上这个底呢，它是怎么弄出来的哈？感觉好像有点像火石红，其实它是拿火烧的，用纸啊。烧，然后在上面呢，把它弄成这个样子，就是感觉有点这种火石红的这种味道。东洗开了片，画工也蛮好的，有一点点年份，但时间不是很长。再加上它做了一下旧，孔雀蓝釉一个笔洗，仿古的，多少钱呢？500，最低多少钱？你烧个十件，80-90年代的，是吧？是吧？我没说错吧？也就是这个年纪，没有很长的年纪，做了旧吧？没有，有一点点做了旧，好像你这个包浆不会是做旧做出来的吧？这个门槛就是。这样的，我也不跟你多还，就是一口价，不卖我就算了，好吧？300块钱，三百块钱，行我就拿，我爽快了。你300块钱还不算可以是吧？非常漂亮，虽然是80-90年代的仿古瓷啊，但是这个做工非常好，所以呢，300块钱买了也是值。脱彩脱得太厉害了，裂了也这么多，最低多少钱了？400，这就是买一个拿去做标本，破得太厉害了，这样抛那20块钱，买回去没有多大作用。摊位费要100块钱了，你还买其他的了？这个清末仿康熙的粉红地珐琅彩花卉盘，这个东西啊非常漂亮，就是太可惜了，盘的太多，拿回去做个标本。老人家这个东西多少钱呢？200，200啊？哦，200元还不打一个工呢？要到时候倒闭的时候我拿你搞过来的。哦，这个是60年代的，倒闭的时候你收的。你以前是雕塑市场的吗？雕塑市场。稍微优惠一点，我就不跟你还价。哎呀，可以吧？不要了，200块钱的算什么东西？那个老人家，你今年多大呀？今年有80岁啊？农历9月19。哦，9月19，还一个月的，还有一个月就80整了，真是啊，老人家80多岁了，还要出来摆摊，那个就不跟他还价了，200块钱拿下来。这个是60年代雕塑市场的，老人家他自己就是雕塑市场的工人。祝你身体健康啊！哦，谢谢啊，生意兴隆，好。